了正常人的生活。这天，福原正在菜地里劳作，一个咳嗽让福原差点吓得腿软。他竟然咳出来一口血，而且血是那种黑红的颜色，不像鲜血那样，看着似乎很不正常。福原抱着侥幸的心理，尝试着用刚才的力道又干咳了几下，这次感觉没什么事，也没咳出血来。接下来几天也没再出现类似症状，他便开始逐渐放下心来，慢慢的忘记了这件事，也没去医院做检查。过了1个月，福原的妻子察觉，最近家里总是能闻到一股非常奇怪的臭味，就像是动物肉体腐烂的味道一样，而且随着时间味道越来越大。老婆终于忍受不了，便循着这股气味查找源头，这才知道原来这股味道正是从自己老公的嘴里散发出来的。老婆骂他不讲口腔卫生，让赶紧去刷牙。可福原的鼻子早已经习惯了这个气味，说自己根本没闻到。然而自己闻不到不代表别人闻不到，这种味道奇臭传